大海退潮了，一片绿油油的海草，带上我的小夹夹，咱们出发赶海喽！哇塞，你看一条小海鳗，哎呦，游泳的姿势啊，太帅了吧！这样，看看这条鱼啊，一双漂亮的翅膀，人称红娘子鱼，喜欢的小伙伴打个六六六！哎呀，太磕碜了，这螃蟹，两只大长臂啊，中国版的帝王蟹！你看石头坑里一只赤甲红啊，这一身盔甲太帅气了。收，沙子里又找到一只海螺壳，还挺好看的呀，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嘿嘿，这儿还有一只竹节虾呀，这颜色太漂亮了吧，带走吧。哇塞，发财了发财了，发现一只大海参啊，跟个毛毛虫似的，你看这大长刺。要走的时候啊，沙滩上发现一只搁浅的鱼，长得太奇怪了，有小伙伴知道的吗？